线之塔接力赛第46层开始。那这一层的条件是不要有敏捷型的英雄，那我们就要来找力量型跟智慧型的英雄啦。那我尽量找攻击，一样是找攻击距离最远、移动速度最慢的宠物啊。所以我尽量把我最远的看一下装备啊，我尽量给他们距离远的，给他们攻击力用到最高。那其他的宠是稍微拿来挡一下，当我那个扣太来不及跟打不中敌方，或者是敌方太多的时候，稍微拿出来挡一下。那我刚刚有开启音效，看会不会卡，我不晓得。那现在来试试看。那刚刚一样，那4个道具要记得按哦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是因为我攻击力不是很强啊，不会像敏捷型会暴击，是不是？尽量看说哪一路敌军太多，我们就要赶快啊。像现在上路敌军太多，一次出来4只，我们就要先放。然后接下来就是中路，接下来是下路。那因为上面下来上路现在看起来还可以，是下路现在突然兵出的比较多，所以我会再叫一只。那我比较怕的是那个，你看像中路那个红色的那个大嘴唇啊，它很讨厌哦。它不仅攻击力强，而且它近距离舔到你之后，我们的宠物就会被复制过去啊。所以现在上路比较危险，它突然跑出很多，那一样是要继续关注我们的左上角。我们抢救沙粒抢救了几只，那现在已经抢救来到了应该第7只了。我刚刚看到第7只，那我们要准备第9只，看在哪里，就准备等待第10只的出现。那个，哎呀，上路刚太危险了，赶快叫出来那个黑脸出来帮忙打一下。哎呀，非洲的黑脸被打死了。哎呀，刚好我们上路刚刚第10只沙粒出现，我们马上就被我们的那个空野给击杀啦，太好啦！那我们来准备第48层、第47层。